妞妞，大家好，我是妞妞。我做了一个梦，可是忘记内容了。我只记得梦到好久以前我养的一只狗，它的名字叫做 Money。因为是过年的时候收养的，所以取了这样的一个名字。Money 是我国中同学救助的一只母狗生的毛小孩。那时候看同学在网络上发领养小狗的文章，于是我跟爸妈吵着要领养小狗。狗狗好可爱哦！经过一番软磨硬泡，最终爸妈还是答应了，同时也约法三章，小狗由我来照顾。我选了一只母狗压根没能力也不想养的小狗。我要外带那个。自己养狗真的很新鲜，我是说感觉。吃饱打嗝好可爱，穿唐老鸭棉衣好可爱，对我打招呼好可爱啊！它胸前竟然是个箭头耶，小时候都没有发现，箭头真的太酷了。我开始幻想它之后可能会成为一只大狗，帅气的保家卫国。可惜天不遂人愿，这只狗它终究是土狗。看到了，看到了。算了，我不会吹口哨。还有这种好事。做不了大狗，我们可以做小狗嘛。Money money money money， 我们出去玩。于是就这样，我们一人一狗达成了共识，不需要多余的言论，只需要灵魂的契合。来吧，上道具，阿嬷脚踏车。我计划着把狗放在篮子里，像杂志那样载 Money 出去玩。果然，可爱还是最容易达到的气质。突然 Money 也有了自己的想法，他不带回头的纵身一跃。我们刚刚没有 say 好。我赶快刹车，回头一看，天啊，我的狗在地上摔到嘴都歪了。有听过狗哭吗？那是我第一次听到，而且让我自责好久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有摔到嘴吗？会不会是骨折了？会不会之后吃饭都要我喂？啊，其他地方嘞？脚有没有骨折？我有没有撞到？要不要坐轮椅？啊，好啦，去看兽医。就当弥补，就当赎罪。来，我们走。第一次看你哭那么惨，一定要检查一下。好，我这样检查下来其实没有什么问题。可能你脚踏车比较矮，所以它连擦撞的痕迹都没有。神狗，谢谢医生，转圈圈。可惜好景不长，不久之后我升上国三，为了忙会考，每天 K 很多书，每天也是过着早出晚归的生活。早上6点出门，有时候晚上8点才会回家。我开始没有什么时间理 Money， 对他来说我变了，因为是流浪狗，他真的很怕失去爱。他每天吠，尤其见到我的时候，他会叫得更严重。邻居也多次投诉，希望这只狗不要再吵了。最终我没有时间理它，爸妈也没有空顾它，只好把 Money 送给别人养。我以为我可以一如往常的埋头读书，可是突然好安静，我觉得自己很自私。养它是因为它可爱，把它送人是因为它太吵。可是哪有不吵的狗？跟它相处1年，我也什么都没有教它，当然只会玩无忧无虑的。其实你不用变成大狗，是我没有成为你的英雄，恨自己在有想法没能力的时候遇到你。如果大家有养宠物，请更爱它。想告诉大家的是，在养宠物之前，必须好好慎重的考虑，因为你的所作所为对他来说就等于他的全世界变天了，或者出现彩虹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